这个好像是做一个规划了啊，还没有具体的这个，那就很惨了。这是去年三月的咨询哎。真的惨了，去年三月立委建议的登山基地被抓包，仍没具体执行。立委吴立华在质询台上干瞪眼，因为这些登山基地倡议就是要提供登山教育、急救护等知识，更盼落实与部落山林共管精神。不过眼看没有进展，吴立华转头就问起国土规划，针对部落独立户无法被纳入农业发展区第四类的原民聚落问题，目前内政部与原民会正想方解套。那因为我们后来又有把一些修正的意见再给他。那下一次的会议什么时候？我们会在11月还会再开。十一月，12月还会再开。11月就要有答案，好不好？好。虽然现在针对聚落定义相关规则将户数从15户下修3户即可，但吴立华仍发现，光是新竹五峰的独立户，恐怕就有1000多户不符规定，也希望配套能尽早出炉。但对于部分部落用地不一情形，过去立委郑天才也不断向内政部喊话，将部落范围全数改为建地，呼吁内政部该修的法就赶紧修了。我们现在在定国土计划，那也把现有的非都市土地管制规则的部分都一起纳进来进行一起讨论，所以这个部分都已经有在加紧做一些修正的工作了。但是从现在你看看，这个国土计划法通过到现在，啊，这是上一届的哦。国土计划牵涉民众权益，各界盯紧紧。不过内政部回应，许多族群需求及现况不同，也避免计划赶鸭子上架，冲击民众权利。原视新闻R15六立法院采访报道。